哎呦，大周末的，小熊老师，这么早要干嘛去？给我叫起来。重拾当年激情，告诉你什么叫优雅式运动。走。赛道加 MG7 是吸引我过来的最大一个原因。因为作为一个曾经的改装车的发烧肉，但成家之后，当爹之后，年纪增长之后，速度越来越慢，昔日的激情也放下了。重燃我这份激情的就是他们两者，赛道加 MG7。 作为一个高性能原厂车，它能给到我是一个样子货呢，还是说一个真的有实力的产品呢？我们今天一起来体验一下。2.0T 高功率发动机，261马力，最高扭矩是405。可以说是燃油机里面的终极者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第一，它性能摆在这，这个样的数据放在同级别来说是数一数二的了，已经是顶流的了。第二，就是新能源取代传统燃油车的一个初级阶段，已经没有下一代燃油车的一个研发了。大众也好，本田也好，已经宣布了不再有下一代的燃油机器。所以说 MG 的这台黑标高性能发动机真的可能是绝唱。出弯只要一给油，就马上有一股很强烈的推力。我发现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除了发动机的轰鸣声，我其他声音都听不见，什么风噪路噪没有。那可以这么去理解，其实 MG7 的隔音做得还是蛮到位的，但是为了保证它的一个赛道基因，一个驾驶的激情，它的发动机的轰鸣声还是有意的让你听见，燃燃你内心的那捆火。重点是你能把握得住这团火，动态还是控制得很好，你很有把握的去攻克每一个弯道，这也是信心。你看，虽然想太了，但车身姿势还是很稳的，而且可以按照你的意图，你的走线去完成它的动态过弯。而且指向非常好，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过弯的时候需要修正方向，但它不会，它会定着，所以你会感觉整个车开起来真的得心应手。有些车马力很大，动力很强，但操控很差，所以你整体开起来像一坨那个似的。那有些车的底盘很好，操控很好，但动力跟不上，所以整体开起来也是挺闷的。所以说动力跟操控一个很好的平衡，才能见证这台车好不好开，是否能够达到人车合一、车水异动的很重要的一个表现。而我们刚才简单的体验下来发现，有一点，它的油门非常的跟脚。怎么说呢？其实很多车抬油门的时候然后再踩下去是没力的，很多车都是没力的，反应特别慢。但 MG7 不会，抬油门再踩，抬油门再踩，那个动力响应是非常的快，所以非常的跟脚，动力非常的来得直接。但是在激烈驾驶的情况之下，如果我们日常的使用，会不会很激进、很顿挫、很糟心呢？其实也不会，它也有平顺的一面，毕竟它 9AT 的变速箱，它的齿比很绵密，它如果你平常温柔的开，它也能给到你平顺舒畅的一面，所以它是一个两面先生，既可以优雅也可以狂躁的运动。这就是 MG7 在赛道上给予我最大的感受。首先他强调的是优雅和运动，优雅去怎么去理解呢？但这个东西是很感性的，见仁见智。 MG7 怎么去诠释这个优雅呢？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前机舱非常的扁平低趴，而且大嘴也非常的宽，
拉伸了你的整体的视觉效果，加上它溜背的造型，上翘的一个车尾设计，所以你感觉整个车是非常的蓄势待发的一个姿态在里面。它的运动又是怎么体现呢？除了我刚才说的它那种动态之外，还有双层的无边框车门，还有三段式尾翼，还有四出的真排气，这就是 MG7 在外观上给到我们的一种感官。哇，满满的优雅绅士味道啊，尤其是这个酒红色的内饰，整体的氛围又科技又豪华，尤其是这些大面积的翻毛皮，真的那种档次感一下就上来了。但我想问一下，这是酒红色还是姨妈红？那不管了，反正好看就行了。 OK， 然后你基本上你摸得到的看得见的都是软性的质感，所以没什么好吐槽的，我觉得在内饰的整体设计上面。但需要说的是，这个车的可玩性非常的高，就好像你所有的东西都可以自定义，包括它的动力、悬架、转向，包括电子差速锁，还有尾排的那种声浪，它的声浪是真声浪啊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是它同时还有 BOSS 音响的一个补偿效果，所以是双互双层的一个视听感受吧。所以坐进来的话，确实是有一种打了鸡血的感觉，就开着开着不觉意的就开坏了。开始 X mode 的这个选择键放在了方向盘，非常的方便，一摁就直接显示出来了，不像其他车型的那种模式的切换在中控台的这一部分，其实有时候你开起来盲操不太方便，它放在这个里非常的方便，可以说是纯粹的为了驾驶而生。然后就是手入眼帘的这个设计，这个是一个启动键跟一个熄火键，这个整体的设计有点像奥特曼的那个变身器，是不是？反正非常的好看，还很有那种科技感。另外就是这个飞行挡把的设计，怎么感觉有点像奥迪呢？这是唯一一点我个人不是特别满意的。如果这个设计能够再运动一点，再激进一点，可能会更好。现在还是有点平和的。哦，它只有前排是双层的隔音玻璃，后排是单层的，但是可以看见很厚，很厚，比很多其他车型都要厚不少，这个挺下料的。MG7 的后排，我们看一下，首先腿部空间是没问题的，另外就是它座椅的长度比想象中要出色，对腿部的承托也是非常的到位，所以坐在这里还是蛮舒服的。另外就是它的开阳感非常的好，因为它用的是一个全景的天窗，而且这面积特别大，但是它没有遮阳帘，晒不晒我们等到夏天才知道。另外需要说一个东西，就是它有一个很强的很粗壮的加强根，也是为了保证它的一个车身刚性。另外为了车身刚性，它还做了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地台虽然是有一点凸起，但并不会特别的高，也不会太过于影响日常的使用。但好处就是好像我刚才说的，提升车辆的车身刚性，也就是它的安全性，所以牺牲一点点也是值得的。 MG7 不光是为了驾驶者而生，它其实也对家庭用户也是非常友好的。这种掀背式的开门，你存放东西非常的方便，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后备箱的非常的规整，而且你一些大件婴儿车呀、安全座椅啊，很轻松，很轻松，所以说它的整体的实用性还是蛮高的。它不光有优雅，不光有运动，不光有性能，它还是照顾到非常的全面，家庭用户也可以闭眼选。小熊老师，名爵这个车是英国产还是中国产？名爵呢，其实是一个英国的品牌，被我们上汽收购了。你可以这么理解，一个英国的小孩被我们中国的金主爸爸给收养了，但是呢，这个小孩经过一场大病，中国的父亲给他输血了。那你说他是有英国基因呢，还是说有中国血统呢？因为他是有赛道基因里面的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但是它的核心部件
放置也好，变速箱也好，底盘也好，还是说它的核心竞争力，它的操控的来源 ELSD 也好，都是我们上汽自主研发的核心技术。那你说这样的一款产品，血统很重要吗？好开就行了嘛。